样生出来的太极一定是无生无息。所以那个叫独一无二，所以道生一，一就是独生主，它是独一无二的。所以道是无形无相，可是里面有一股太和之气，哪一股太和之气叫做无极？所以说天有没有道？有，可是它是无形无相，你感受不到。天有道，无形无相，你感受不到。可是它里面有没有一股太和之气在运转的日夜星辰？有，那一股叫做道的气，那一股叫做道的气，那个叫太和之气。大地呢？大地有没有？大地也是有。道是无形无相，可是呢，它在大地里面有没有一股气？有，那叫地气，也是有一股太和之气，所以万物才能够生生不息。所以太和之气是一股动能，可是它是无声无息的，你感受不到的。所以天的真相就是道，所以叫天道。地的真相也是道，所以也叫做地道。可是它这里面都有一股无声无息的太和之气，那个太和之气就是一。那讲到人呢？人有没有一股太和之气？有，那一股太和之气叫做灵气，叫做灵气。所以我们身上要不要有灵的那一股太和之气？灵性的那一股太和之气，要不要？要。我们的身体也要。我们身体要有那一股灵性的太和之气，所以五脏六腑里面整个运转循环都是靠那一股灵气在推动，所以叫做气通则不痛，痛则不通，就是那一股气，灵气它必须要疏通，这样身体才会健康。身体健康，身体有灵气，那我们的心灵、我们的心理有没有灵气？有。身体要健康，我们的心也要健全。所以我们的心的灵气是什么？是仁义。仁义的心，仁义的心是我们的灵气所产生，我们的灵气所产生出来的一种本质，自然本质，所以叫仁义之心。佛家在讲本心，佛家在讲本心，是灵性、灵气在心理里面所产生出来的一种很自然的心理状态，那个叫仁义之心。所以道是无形无相，它是靠着一股一的太极的灵太和之气，再让道产生功用的，再让道产生功用的。我们的身体要健康，也要靠
那一股的太和之气。我们的心理要健康，也要靠道的那一股太和之气所产生的仁义之心。天地和人全部都有太和之气，甚至于连万物都有那一股太和之气，万物才能够生生不息。所以那一股太和之气才是所有天地人的决胜点，那个叫一。那一股太和之气也是万物生死的决胜点，也是一解雌雄的决胜点，也是万物所全部要归属于这一股太和之气来运转，所以叫做万法归一。所以六祖慧能祖师才讲，自性能生万法，何其自性能生万法？这六祖慧能祖师讲的，自性就是我们的太和之气，自性就是我们的太和之气。我们的身心里面都要让太和之气的灵气来带动，这样我们身心才会健康。所以自性它就是一，它能生万法，所以叫做万法要归一。所以说我们孔夫子才讲无道一以贯之。我的道用什么在贯通？用一来贯通，因为道是无形无相，没有那一股太和之气，我道就是一种空寂的东西，它是无用的。所以必须要有一股太和之气，在我们的内心里面叫做仁义之心。所以道它是一个概念，要让道产生真正的功用，是展现我们内心里面的仁义之心，让道产生道的一个价值出来的。所以说无道一以贯之，我的道它是空寂的，用什么？用太和之气来贯通，让道能够展现出道的一种形象。所以道是体，一是用，所以道是天地人的真相，有了真相就有了方向。我们已经了解了真正的关键，就是我们的自性，我们的灵性，它是一个决胜点，它是我们的主帅。可是我们这所有的副帅，所有的兵，要不要听从主帅的主导？要不要？要。主帅的心智，主帅的一种意志力和一种意向，要不要我们跟我们的主帅要同步？要不要？要。这样才能够上下一心。所以我们的灵性，我们的自性，就是我们的主帅。我们的主帅里面，它有灵气产生出来的一种本心，那种本心叫做仁义。我们的主帅他具备了仁义之心，那我们身心的这些君臣、这些臣子，要不要有仁义之心？要不要配合？要不要共鸣？要不要共事？要。所以以后我们努力的方向，就是要往仁义之心下去努力，因为我们找到主帅了，我们找到真相了。
我们以后要往仁义之心下去努力，那才是我们要跟主帅同舟共济，跟主帅在这个我们这个世界的因缘里面，我们好好的度过我们的一生，我们同舟共济，我们精诚一心。在这个舞台，在这一盘人生的大棋里面，我们好好过我们的一生，那我们是不是不忘初生？所以为什么会跟我们讲说方向才是最重要？找到主帅，找到了我们要努力的方向，这个才是我们要回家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，那个叫决胜点。所以查尔斯·基德林常常说，发现问题比解决问题还重要。发现问题的真相，比解决问题还重要。因为我们只想处理问题，只想解决问题，可是真的真相在哪里？你找不到。问题的真相在哪里？找不到的时候，你解决的问题有没有办法解决？没有办法解决。那事情有真相，那我们人有没有真相？我们人也有真相。我们人也有真相，而这个真相，我们在求道的时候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了。先找到了人有真相，事也有真相。事要找到真相，解决事情的问题；人要找到真相，就是要解决人的问题。所以为什么人最难做？重点难做在哪里？难做在我们没有找到人的真相。所以人的真相找到了，你会难做吗？不会，因为什么？目标明确。主帅在哪里？你知道。主帅具备了什么特质？你知道。要往哪边用心？你知道了吗？跟主帅同心。主帅是仁义之心，我们就仁义之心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问题是不是全部解决了？那就解决了。所以说，以前有一些人在问说，人心好人心好，干嘛一定要求道？人的心好，为什么一定要求道？人的心好，就好像我们具备了一把长枪，你的枪法很准，你这支枪很好，可是你找不到目标来使用这个枪支，你找的目标是错误的，那这一把枪有用吗？技术好有用吗？没用。所以说，人好心好，代表说你技术很好，枪法很准，很恭喜。可是找到目标比你枪法好，枪好还更重要。所以找到目标才是第一步。第二个主题就是要依理而行。依理而行就是修正我们的用心处。我们已经知道主帅在哪里，我们主帅具备的就是一种灵的气。主帅的那一股气，那个他的心是什么？是仁义之心。所以仁义之心就是我们以后要慢慢调整了，所以我们要修正了我们的用心处。可是要修正怎么修正？有一定的轨迹可以让我们修正，所以礼就是轨迹。
理就是轨迹，就是途径，就是规范，就是准则。轨迹、规范、准则，它是所有万物里面要成就价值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很重要的因素。就好像说，我们的东西一样东西，为什么有的人一样东西可以卖了1万块，有的人的一样东西卖了100块，会差那么多？看起来外观都一样，重点在哪里？品质的问题，质感的问题，质感决定价值。可是那质感是由哪里来的？品质由哪里来的？是从规范来的，是从准则来的。质感越好的，它越遵守的品质规范，它那个规范那个准则是越严密、越细腻，越不敢放松。所以越不敢放松，所以它的品质越好。它的品质越好，它越有价值。人的一生也就是这样，人的一生就是这样。当我们的那个规范、那个准则，做人一定有基本的准则，我们的心态也有准则，有规范。当我们的准则规范守得越好，那相对的，我们人就越有价值，我们的人就越有价值。所以天以规律成高明，地以厚道成俊德，人以品格成价值。天要不要有规律？要，天要有规律。可是呢，地呢？地它必须遵守的天的规律，可是它怎么遵守？它用厚道2个字，它不会有投机的心，它不会有懒惰的心，它没有随便的心，它没有随性的心，它只有厚道2个字。厚道的意思就是敦实，就是实在的、实实在在遵照的天的规律，所以它能够成其俊德，所以叫厚德载物。而人的品格，人要不要有品格？要。人的品格要从天的规律来。可是人要不要？人有品格以后，从天的规律，可是你要遵守天的规律，也要学习地的厚道。所以我们心思不用多，我们不用投机取巧，我们不要感到厌烦，感到无奈。我们要有地的厚道的心，有地的厚道的心，有天的规律的心，那相对的也会变成跟天一样高明，也会变成跟地一样有德性。那相对的有高明又有德性，那相对的价值就出来。所以重点在程序。所以有程序，程序就是规律，就是步骤，才有正义。所以生理的轨道叫做礼义，心理的轨道叫做廉耻。礼义它在归意识，廉耻在归性格。所以我们要遵照的礼义廉耻，我们的心理状态一定要有廉耻的心。所谓廉耻，什么叫廉？廉的意思就是廉洁，把垃圾搬掉，让里面干净一点，就这样而已。
不要装太多拉里拉杂的事情，这些东西装进来，不要让你自己膨胀自己。对呀，名利的东西不要那么多，前卫的东西不要那么多，感觉感受的那种东西不要那么多，那个叫廉洁。所以为什么人很廉洁没有错，可是他到最后自命清高，自命清高，别人就难以接受，难以亲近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什么？因为他把他的荣誉，他把他的名誉摆成最重要，所以那些东西变成是他的一个障碍，一个障碍物。所以他跟我们讲说，我们的名利心，我们的前卫心，我们的感觉感受那些东西，该清的要清掉，让它干净一点。干净一点以后，我们就看到了肮脏的地方，你自然就有羞耻之心。一块布很洁白，你看到肮脏的地方，你就有羞耻之心，赶快要把它洗掉。所以越有怜悯之心的人，越有洁白，内心越干净的人，他是越有羞耻之心哦。羞耻以后他会反省，反省以后他才会礼。礼就是一种尊重，一种和谐。他会站在对方的角度，他会站在对方的立场去尊重，才会形成一种和谐。义以后他才会付诸于行动，牺牲付出，互相帮忙。群策群力，所以礼义廉耻，礼义是生理的轨道，廉耻是心理的轨道。礼义它在规范了我们的意识，叫缩小了我们的自我的意识。廉耻就是约束了我们的性格。所以，当我们一生当中一定会遇到暴风雨。一旦会遇到磨难，遇到越暴风雨、遇到磨难的过程当中，遇到下大雪的过程当中，你越要遵守这个规范。就好像我们在下大雨的时候，眼睛越要睁亮一点，越要睁开一点，越要小心，越要开慢一点。重点在哪里？无论如何，越遵守规范，越安全。所以不是遇到困难就把礼义廉耻丢在后面，而讲一大堆的理由，所以说，孔夫子才讲：公而无礼则劳，慎而无礼则习，勇而无礼则乱，直而无礼则绞。绞就是紧张，关系紧张。我们公而无礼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想要有恭敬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想要慎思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想勇敢，每一个人都想直心。你的心很直，很真。这个恭慎勇直是我们每一个人想要达到的。可是这里面要不要遵守规范？要不要礼义廉耻？要。所以，当我们一个恭敬的人没有礼义廉耻，你所做出的一切恭敬都是徒劳无功。一个很谨慎的人，可是你内心里面没有礼义廉耻，你会优柔寡断；一个很勇敢的人，你内心里面没有礼义廉耻，你会乱，你会本末倒置，你会失控。一个内心很直的人，讲话出来没有礼义廉耻，相对的，人与人之间会不会紧张？人的关系会紧张。所以礼义廉耻是我们的规范，那个规范的目的就是要达到。礼义廉耻这个是一个规范，是一个准则，是一个步骤，是一个蓝图。你要进入到道的蓝图。
是要达那个道，达道，达什么道？达人道，达中道，达慈道，达孝道，达有信道。这是为人君要达的人道，为人臣要达中道，为人父要达慈道，为人子要达孝道，为人友要达信道。这个过程里面，要达这个道的过程里面，一定要借用着礼义廉耻这4样东西。中间会不会有争议？会不会有争执？会不会有不愉快？会不会有利益关系？会。可是任何的争执、任何的风波、任何的风雨、任何的情绪，都不能离开礼义廉耻。那这样的话，那我们才能够进入到那个道。所以我们举一个最好的例子，就是岳飞。岳飞在《岳飞传》里面，他有讲过一句话：“岳在前，飞在后。”这个山岳，这个高峻的大山挡在我前面，我要不要飞过去？要，一定要飞过去。那个飞过去就是它的瓶颈，它的瓶颈。可是它要飞过去，要不要有一定的准则？要，所以它必须要有礼义廉耻，他才能进入到中。所以那时候他在前线，对辽军他可以占领，可是被宋朝的金王下12道金牌调回来，他能够不回来吗？不是打，他能够不回来吗？辽是打金，他内心还是降服，为什么？是抗金，他在守礼，他在有礼进入到这个中，然后金在灭，所以岳飞有没有成就？岳飞就是守住这个礼，他退让了，他退了，他守住这个中，借用礼义廉耻来进入到这个中道，那他有没有超越了？他超越了。所以说，守情分就是仁，尽本分就是义。所以礼义廉耻叫做让我们守情分，尽本分。我们在尽本分的过程里面，往往会膨胀自己，而变成没有情分，错了。所以仁义之心，仁义2个字也在讲忠恕。所以仁义之心，就是我们的自信，我们的自信本体，我们的君王，我们的主帅所具备的。所以我们要调整我们自己的心，就是要遵守着礼义廉耻的心来好好的跟君王配合，目的就是要进入到这个道，进入到人道、中道、慈道和孝道和信道。一力合行以后，后面就是要掌控情绪。掌控情绪的部分，我们知道有方向了，我们知道君王在哪里，要往哪边走君王才会比较安全，知道了吗？知道，那叫直指。方向是不能动的，不变的。不动的那叫道。第2点我们才讲定理，一定要朝向这个方向，它有一定的轨迹、一定的规范、一定的准则，它是不摇的。那个叫做理，理是不能摇的，不能摇。所以不摇的意思，也就是没有理由的。礼义廉耻是没有理由说我不遵守的，他没有任何理由的，所有任何的理由都是自欺人，就这样而已。所以当我们有方向了，而且遵照轨